当你在游戏里爬梯子的时候听到这种声音，不要犹豫，赶紧跑。咱们再看一遍，在楼梯的下面好像是有什么东西在跟着咱们主角上来。他为了不让主角发现，想要动作跟主角同步，来掩盖他自己爬楼梯的声音。最后他发现自己好像暴露了，直接向咱们主角冲了过来。咱们现在来到一个新的地方，在地上躺了一个女性的丧尸，隔壁的手机传来他女儿的呼叫声。 Please come. I miss you. 他在变成丧尸前，为了保护孩子感染了病毒， We are 为了自己变异后不伤害孩子，他让亲戚把孩子带走， Please 而他 come. 自己一个人待在房子里等待死亡。 I 咱们 miss 现在能做 you. 的就是送他最后一程。在最后咱们要退出游戏的时候，主角居然把他的枪指向了咱们。咱们来重新试一下，还是这样。